Hello Hello，咱从超市买了3个杨桃，咱们买来测评一下，看口感怎么样。这个是熟的比较火比较大的，这两个是比较发青的，咱们尝尝到底有什么区别。这个皮是我已经炫掉了的，口感略带酸，酸中还有一点点涩。吃之前先把这个皮炫掉。咱们再来尝尝这个熟的比较火大的，尝尝。这个老甜了，这个口感超级甜，一点涩没有。这个的口感可以说是8分甜2分酸，它的水分特别多。小的时候吃杨桃都感觉是一种奢求，小的时候从那个课文里边看过，就是讲杨桃那种馋的不行。现在长大了吃杨桃就感觉很普遍。现在吃南方水果，大家是不是都是经常会买啊？这个熟的也是比较轻的，咱们尝尝这个口感是怎么样。这俩口感是一样的，酸中带涩。建议大家购买之前一定要选这种黄心儿的，熟的比较透的，但不要选软的，软的就已经烂了。